王晨老师要介绍是第25题。25题他说啊，教室里面有4个门啊，那有2个人从不同的门进入啊，比如说可能是一个校长一个你啊，那这个校长从这个门进来啊，刚进来的时候可能就不大想从那个门进来，或许你会想从另外一个门进来。好，那他从这个门出去，那你也或许也不大想从那个门出去啊，你会从另外一个门出去，所以他出去的时候也从不同的门。好，那你进来的门，可能校长看到你从那边进来，啊，那稍微看留意了一下，啊，所以呢，你也不大想从原来进来那个门出去，好，那校长呢进来的时候，他也想多看一下，想要从另外一个门出去，所以每一个人啊，他都从不同的门进出，就是校长他进来的门跟出去的门也不一样。你进来的门跟出去的门也不一样，这样好。那问你说，这样子总共有几种不同的情况？好，不同的进出的方法。好，这里有4个门啊，当然好。那一开始进来的时候，校长4个门都可以进来嘛，好，随便选一个门。所以这个进来的时候呢，这个校长一开始有几个门可以选？4个嘛，对，好，4个。好，那你呢？3个，因为校长从这边进来，你就从另外这3个门随便一个门进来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个3个分步骤完成，用相乘，好，乘法原理非常好。好，那进来的时候就已经 OK 了。那但是现在考虑的是出去的时候嘛，出去。好，那出去的时候呢？这个校长啊，如果注意哦，如果从你进来的这个门出去的话，那请问你可以有几个门出去的方法？2个吗？3个吗？2个还是3个？3个。好，就是说你可以从这个出去 OK， 这个出去 OK， 其实你也可以从校长这个出去，这个门出去嘛，因为校长从这里，他从不同的门进出。那你校长从这里进来，你从这里进来，你们2个进来的时候不同门。那校长从这里出去，那你从这里出去也不同门嘛，所以也可以从这里。所以如果你是校长如果从你进来那个门出去的话，那你的出去的方法就有3种方法，哦，有3个门可以让你选。可是呢，这个校长从你进来那个门出去，他有几种可以选？一种就是你进来那个门，不管你从哪里进来，他就只能从那边出去。所以校长在这边只有一种，好，这是第一种情况呢，是他从你进来的门出去。稍微写门出去。那就只有一种方法，那这个时候我把它写过来一点，好。这个时候，就有3种方法可以选啊，3种方法。那第2个情况呢是，校长出去的时候不是从你进来那个门出去，好，就是你是从这个门进来，但是校长不是从这个门出去的话，那校长有几种出去的方法？2种，他可以从这里出去或者这里出去，是不是这样？好，那他不能从这里出去，那也不能从他自己进来的门出去，所以他只有剩下这2种。好，所以如果他第2个情况呢是，他不从你进来的门出去的话呢？那这个它的方法是这里是2种，好，是2种。好，那随便选一个出去，好，比如说选这个就好了，好，选这个。那他从这里出去，那请问你要出去，你有几个可以选？2种，哪两个地方可以选？是不是可以选这个？当然没问题，这个空的。还有哪里？甲进来这个门可以出去，好，这个还是一样可以出去，因为他进来的门。那你从这个门进来，他从这里出去，你从这个出去，都不同门。
门进来，从这里出去，啊，校长从这个门进来，从这个门出去，也都不同门，所以没有关系哈。所以这个也可以，这个也可以，所以这里有两个选择啊，有两个选择。哎，所以你看这两个情况是不是不同？对于乙来讲，如果他从甲如果从乙进来那个门出去的话，乙会有3种选择可以出去。那如果这个甲不从乙进来那个门出去的话，那乙只有2种选择可以出去，是不是有2种不同？所以这个要分成2种。好，那如果分成这样子的，那请问那总共有多少种不同的方法要怎么算？一开始要先哪边要加起来？出去的要加起来，就是1乘3跟2乘2，1乘3跟2乘2要加起来。那然后呢？乘以上面的4乘以3，哦，就是分步骤完成，先进来再出去。那进来的部分又分甲进来跟乙进来，所以这个都要分步骤完成。然后进来之后，记得要出去，出去结束了以后，就是分步骤完成，这个要相乘。可是这个呢，是甲从乙进来的门出去，这个是甲不从乙进来的门出去，他们2个是怎么样？不重复的，只要他从乙进来的门出去的话，就不会不从乙进来的门出去。如果他不从乙进来的门出去就，对了，就不从了，就不是这个哦。反正这2个不会重复。那这个部分甲出去了，接着乙出去也是分步骤完成，这也是分步骤完成。那这2个呢，都是甲乙出去了，哦，甲乙都出去了，从头到尾不重复，所以用加法原理，这样可以吗？有没有问题？好，那这样算出来答案多少？啊？多少？84啊？哎，不是，7对，84，12乘7嘛。